森林的朋友们，我是幼仪老师。我们在10月份谈过了转变之后呢，不知道你在11月份有没有一些新的开始的感觉。在这个月，我想跟大家聊聊的是有关幸福这件事情。其实呢，我自己是学昆虫出身的。那我第一个呢看到的昆虫的经验的感觉，就是因为我们要去采蝴蝶做标本。那我就记得我们在采蝴蝶的时候，或者是我们再回来做蝴蝶标本的时候，我常常就会觉得，其实呢，蝴蝶跟我们的幸福人生好像有一点点相对应的感觉。那拥有幸福呢，其实我想是每一个人梦寐以求的事情。而幸福的人生或许真的就像我说的一样，像蝴蝶一样，它永远存在某一个角落当中。但是我们每个人都想拼命地追求幸福，但追求幸福却不能帮助我们真正的拥有幸福。所以我们极力想抓住幸福的感觉，就好像我们企图抓住蝴蝶一样，有时候反而会摧毁了喜悦的来源。那么我们到底该怎么样去寻找幸福呢？在我们失落或在我们觉得痛苦挣扎的时候，幸福的概念就似乎变得更抽象又更遥不可及。有时候我们甚至无法想象哪一天是不是真的能够感觉到快乐。而当我们活在失落与悲伤之中，我们几乎很难去想象快乐跟幸福的样子。然后呢，这时候绝望或者是一些愤世嫉俗的念头就会很轻易的像壕沟一样的团团围住我们。我们会被困在这里面，就好像生存在另外一个世界一样。什么世界呢？就是一个没有幸福的世界。所以当好事发生时，我们会忽略那些可以令人感到快乐的事情，但只要是不开心的事情，我们却会毫不质疑地接受它。但重要的是，重大的失落或者是困难其实不是我们人生的全部。当我们面临重大的失落跟困难的时候，有时候我们必须要懂得提起勇气，接受挑战。反而是那些日常生活当中微不足道的困难跟困扰，会让我们觉得很不快乐。譬如说，你今天呢很想赶去一个地方，但是呢你的时间晚了，所以你就会发现说，你叫不到计程车，或者计程车好像走得比平常的时候来得慢，或者是呢你开车去，但你找不到停车位，或者是你想要反映一些事项，但是客服的电话呢都是很讨厌的，老是没有人接。这些小小的事情，或者是你今天突然很想出去玩，很想去走走，但是呢一场倾盆大雨，你就没办法出去了。这些过程里面呢，我们就会觉得这些生活当中的很少很少的不愉快真的很烦人，而且这个烦人呢是会侵蚀着或啃食着我们的身或我们的心。那我们都想找到幸福啊，可是我们大多数人寻找幸福的方式是缺乏智慧的。我们寻找幸福的方法反映了我们是不是拥有足够的洞察力跟智慧。那很多人你在问他说你的幸福是什么，你想往哪里去，大多数的人都会回答你不清楚我不知道那我们不知道该朝什么目标前进，但是环境的压力跟我们自己的习惯却又把我们自己推向自己不愿意前进的那个方向。那我相信呢，你可能也跟我以前一样，我们都曾想象过，如果成功就可以带来幸福，那么拥有越多的成就就会越幸福。那我们也会想象说，如果有足够的钱是幸福的来源，那么如果越富有，我们应该就可以越快乐。但是我们好像并没有透过工作或没有透过金钱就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愉快。我们常常以为工作会让我们有成就，会让我们很开心，会让我们很幸福，但是我们却是让工作去左右了我们的生活。所以就算下了班，我们还是继续的工作，或者是用着工作的时候所养成或所累积的一些模式来控制操控着我们自己的思想。而且最糟糕的事情是，我们以为那些会让我们带来满足感
跟成就感的事情，其实有可能是全然不会带给我们幸福跟快乐的。而同样的，如果你认为只有金钱才会让你获得幸福跟快乐，但我们常常听到的故事是，有了钱之后，他们会发现钱没有带来期待中的满足感。当我们与人争执的时候，我们会想要赢，所以因为求胜的心情，就会让我们要争个你死我活。可是往往在争执当中，我们并没有谁真正的赢了，因为我们都输了，我们都浪费了很多的力气。就算我们感觉上好像言语赢了或行为赢了，但是我们仍然失去了一些东西。我们可能伤害了跟对方之间的感情，我们也可能会创造更多的苦恼，让自己更孤独跟更绝望一点。所以这些都不是我们所想要的幸福。那你一定会问，我们该怎么样才能够获得幸福呢？其实真的在我们的身边有很多资源可以去学习跟参考。譬如说，你可以去研究心理学，你可以去研究諮商的学问，你可以去看很多的书，甚至去参加相关的工作坊。但是呢，你也要知道说，在这世界上也有很多伟大的已经经历了很久的课程跟伟大的导师，那就是有很多的精神信仰。而这些信仰呢，他们存在了好几世纪，经历了时间的考验，历史上最有智慧跟最聪明的人对这些精神信仰也都不断的加以证实跟补充。但是因为这些精神信仰建立的环境跟现在的状况不太一样，所以呢，当然你也不能够原封不动的就去运用在自己现代的生活当中。所以重点来了，你在学习或参与或阅读这些书籍、课本、课程的时候，你是不是有去注意到，在这些重要的精神信仰的内涵当中，那个最精要的智慧？因为你要获得了智慧，你才会真正的理解并解开你自己人生课题的谜团。我们来想想看，其实有非常多的精神信仰。比如说，我们从基督教当中，我们会知道说，上帝的恩典是信仰的中心。那比如说犹太教，我们会了解必须要遵守戒律，并且过着服侍上帝还有行善的生活，才能够获得内在的平静。又或者我们可以从印度教，我们会知道说，其实呢，他们是相信灵魂是永存的，相信有轮回因果的这件事情。那如果从我们中国的一些道教，真正的道教修养里面，我们就会知道，其实这世界上没有什么东西好争的，与世无争是一种生存最好的方式。那其实到底什么是一个寻找幸福的精神信仰所必须符合的条件呢？有很多的学者专家整理出了一些说法，他们说呢，这个条件必须是它要充满人文的精神，而且呢，这个人文精神是要让我们可以展露人类的潜能的。而且在现在这么科学的时代当中，它也必须是基于一种经验主义。也就是说，当你去体验、去累积经验的时候，你就会发现真实真的是这样子，而不是因为别人要求你，或是有一个威权强制你这么做，你才能够感受得到。那另外呢，如果它是一个宗教也好，或者是信仰系统也好，它的教条是不能够让这个世界产生更多的隔阂，还有更多的分类。更重要的一件事情是，它一定得符合心理学上的某些观点，因为心理学上的一些观点跟系统跟机制会帮助我们去处理我们自己的烦恼，处理我们的悲伤跟忧虑，而且呢，可以帮助我们平复我们的焦虑。那以幼仪老师我自己个人的体验来说呢，我觉得佛法是很能够符合这些条件的。你会发现呢，我说的不是佛教，我说的是一个法则。为什么呢？因为佛法它其实有非常强的人性元素。从佛陀他自己所悟出的所有道理当中，他没有宣称自己是神。那因为他不是神，
所以它所展露的就是我们所有的人都可以做到的事情。那他做到了，所以我们也可以做到。那第二呢，佛教其实真的很有经验的法则，它提供了非常多的修炼跟观察的方法。在佛法的这些锻炼过程当中，我们可以透过自己的眼光来体验这些修炼。我们去观察说，当我进入这些禅修或者是锻炼的过程当中，我有没有为自己带来内在的转化。而这些教导的精神是，因为过去真的有人透过这样的方式获得内在心境的转化，所以你也可以这样尝试，我也可以这样尝试，因为我们都可以透过相同的历程得到内在的转化过程。所以这不是一个盲目的信仰的过程，而是一个要自己真正去体现体验的过程。然后呢，很多人说如果是宗教是不是都会有教条，但是在佛法里面呢，我们不谈教条这件事情，我们强调的是说，所有的这些东西它都是要经过锻炼跟练习的。当你可以透过锻炼跟练习之后，你就能够熟能生巧，而这是一个持续不断的过程，而不只是寻宝说最后你寻到宝藏就好了。所以这是一个持续不断的历程，是一个要走的路程。当然我觉得有趣的是，即使你修炼了佛法的所有的锻炼过程，你还可以有自己的信仰。你可以信仰你的神，你可以信仰你觉得没有神这件事情，你甚至可以觉得说世界上万物可能都只是一个能量或各式各样的存有。因为呢，只要你有佛法的这个心理学的基础，它都可以让你变得更平静或更安详一点。那我们就要来说了，其实呢，我们很多的学习的方法，或是你在阅读的过程当中，因为佛陀说得好，佛陀说他所教的这个佛法是一个有智慧、充满心理学的特征的一项学问，所以呢，你可以透过他自己的体验，跟他所做的各式各样的历练跟锻炼的过程，透过他所在这些过程当中悟得的智慧，让你自己也可以感受到快乐。你不需要成为一个佛教徒才能够有所获得，你只要能够学习他那样的方法，去获得像佛陀一样所能够得到的智慧，你就可以帮助自己学习面对困难的情绪，面对失落，面对病痛，或面对其他的烦恼，甚至它可以帮助你学习以智慧跟优雅面对人生最大的课题，它叫做死亡。所以呢，我们常常会说，到底幸福是什么？其实最重要的幸福，不是说我给你一个幸福的目标，很多的方法也不是说你去看了、去读了、去练习了，你就能够找到幸福。其实我会觉得，能够感受到幸福，能够拥有幸福，其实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你要能够感受得到幸福，知道什么东西就叫做幸福，然后你才会知道说，原来快乐跟幸福早就存在你身边。而你想要去拥有幸福的话，你就要懂得去观察得到周边的幸福，同时能够去感受到周边的幸福。所以在今天11月份的时候，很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我相信每个人都跟我一样，想当个幸福又快乐的人。可是我们常常只是把它挂在嘴巴上面，放在脑袋里面，但是我们并没有一个行动去钻研，或者是提炼，或者去进入一个修行。修行什么？修行说了解幸福真谛的智慧。当你透过一些实练的方法，不管是哪一个宗教、哪个信仰或哪个方法，当你透过一些静心修行的方式，你以智慧的方法去看待这些你所要接触跟学习的事物的时候，你才慢慢能够体会什么叫做幸福的感觉。而你头脑了解了幸福的感觉之后，你会感受了，你知道能够去感受了，你就能够真正的拥有幸福。这是在11月份佑仪老师很想跟大家分享的小小片段，希望你也可以从现在此时此刻开始，为你的拥有幸福去展开第一个行动，去领略一些
幸福的智慧，同时呢，也去真正做到一些感受幸福的事。